我女朋友说一米七六，我女友刚开的一袋，她我女朋友在楼下买的小葡萄，然后因为我女朋友是台湾人，你先说我女朋友好看。汪小菲与前妻大 S 离婚后，感情生活精彩又丰富，身边女伴一个又一个。最新这位呢，是台湾混山东的网红 Mandy。汪小菲日前还发文，疑似低调认爱。是我儿子又官宣了，爱宣不宣？真逗啊！我只官宣我还活着呢。丰富情史，妈妈张兰冷处理，但汪小菲热乎乎恋爱脑又上线。我女朋友说一米七六，我女友刚开的一袋那个麻辣鸡锅巴，哎，我女朋友在楼下买的小葡萄，然后因为我女朋友是台湾人，你先说我女朋友好不好看，把美女拿出来干嘛拿出来？我自己一个人看着高兴了。汪小菲近日开直播，三句不离我女友，高调放闪，让网友不禁吐槽：汪小菲好像恋爱脑癌全身转移，突然理解大 S 了，早就很理解大 S， 就汪故意秀。